从今天起我要开始认真的观察出租车身上的打车电话。这类的劳模的86231818，哎什么？那么多出租车，上面都有电话的，他车身上有电话的。不过我平时确实没观察过。啊，回归原始也不是不行，就是突然没有准备的回归原始，哎，确实有一点那什么。主要天儿太热了，你在这个破地上站十分钟的话会死人的。原地站2分钟就开始出汗，真的是，2分钟和5分钟和8分钟真的是在这个破地上是有区别的，并不是打不到，而是你本来2分钟能解决的问题，耗到8分钟是体能和身体的折磨。